有一个洞哦，小乖。哦，那只能锁有轮子的，要对准了再锁比较好锁。嘿嘿，乖乖修理Thomas。反了，另外一边，你要拿对准了再锁比较好锁。小怪，你要把螺丝对挤出来，还要对准那个洞。另外一边，小汤马士坏掉了，汤马士坏掉了，等哥哥修理好。有没有锁进去的啊？吴玉婷。哦，好了。还有车子，车头。哎呦，10点了。啊？对，这样子。啊，等哥哥先把那个锁好。这样子，对，这样子。对，这边。对，啊，还有烟囱呢。烟囱也要锁呢。烟囱不用了，因为烟囱没有拆。哦，这样子哦。对。小刚也看哥哥在修汤马斯。等一下啦，不要动。那我怎么修好？对。这样子我就修不好。好，旁边还有一颗。好，小乖，等哥哥修好。我还没修好啊。等哥哥修理好。哦，篮球框掉了。小的没关系，等一下再剪。耶，最后一个锁进去就修理好了。然后小房子掉了，然后小房子掉了。然后小房子掉了。小阿姨不见了。哦，乖乖好厉害啊！